话，我们 H50当时为了什么呢？语义化是吧？为了语义化之后，我们语义的语义化的标签是不是没多少啊？嗯。语义化标签实际上就是一个 H 标签是吧？一个 P 标签吗？一个 ULLI 标签吗？是吧？还有什么 EM 标签是吧 ？A 标签实际上就是这些是吧？没多少啊，就这么几个啊。那么。是吗 ？H5 为了增加这个语义化呢，又增加了新的一些标签，比如说这个 header 标签啊 ，header 标签的话是表示什么呢？表示这个什么呢？这个头部啊，头部的标签啊。好，来看一下啊，这个语义化的标签啊。好，比如说拿一个零零啊，零啊，这个 H5。新增标签啊，好 ，H5 新增标签啊 ，H5 新增标签，好，这个新增标签的话，那么一般是这么写是吧？好，这个需要在 H5 的文档里面写吧？好，假设说我这里面啊，我想写一个什么 header 是吧 ？header， 这是用 div 来写吧是吧 ？class header， 那么我们这么写的时候也可以这么写是吧？那么也可以什么这么写 header 这么写啊，这是就是新增的标签啊，它就是表示什么呢？这个头部啊，表示头部啊，这是新增标签啊。好，那么还有一些其他的，比如说这是这个新增标签啊，然后还有其他标签，比如说这个 nav 这个表示什么呢？页面导航是吧？页面导航的话，比如说我们拿一个 div class 等于什么？等于一个 menu， 这是页面导航啊，是吧？那么它可以什么直接写成什么呢 ？nav 是吧？然后拿一个反斜杠 nav 是吧？这个就表示页面导航是吧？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 div 啊，但是它是有语义的，明白没有？啊，看成是一个 div， 但是它有语义啊，啊有语义的这样一个东西啊。好，包括下面这些，比如说 article 是表示一篇文章啊 ，section 的话就表示文章里面的章节是吧？然后 aside 的话是表示这个侧边栏啊，就是表示。你把它当成一个 div 来用，但是它有语义啊 ，aside 表示侧边的啊 ，footer 的话就表示什么呢？底部吧，底部啊，比如说我们不是刚才不是做了一个底部吧，我们是这么写的是吧 ？footer， 用 div 这么写的吧，是吧？那么呢，你就可以直接写什么呢？写这个 footer 的什么 ？footer 这个标签吧，是不是这样子啊 ？footer 这个标签啊，好，这个标签的话是什么呢？那么就是有语义是吧？它可以什么识别啊？好，这是关于这几个语义的标签啊。好，那么这几个标签的话，实际上怎么样呢？实际上在面试中经常考啊，面试里面有时候会问到啊。实际开发中的话，我们不怎么感冒啊，不怎么用。为什么呢？第一点的话是什么？这个什么这些语义化的标签的话，百度的那个搜索引擎爬虫的算法好像没有加这些标签啊，目前是这样子的，是吧？它里面有个什么凤巢系统啊。就是它里面专门做百度搜索算法的是吧，就是没有加这些语义化标签，所以说你加上去之后好像对这个网页的什么 SEO 没什么帮助啊，所以说我们实际开发中的话 H5 的页面里面有时候可以写，有时候也不写啊，没有什么一个硬性的规定啊，就说对它不是太感冒啊，所以说大家对这个标签进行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了解一下知道有这么一些标签，那么还有一些新的标签还在创立，W3C 还在创立一些新的标签啊，这标签的话目前的用的话是可用可不用，目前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啊，就是说我刚才开发的这个页面是不是没有用这些标签呢，是吧？我们刚才写的这个 index 基本上用的是原来的标签吧。好，这是关于 H5 的这个新增的这个结构标签啊，大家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好，有这么多啊，有这么多，如果面试中要问到的话，可以写上去这么几个就行了啊。好，好，这是关于这个的情况，目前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那么的话，它这是 H5 还新增了两个什么呢？这个音频和视频的标签啊。音频的话，那么叫 audio 是吧？视频的话叫 video 啊，这样两个标签，它是在页面上插入什么呢？声音，比如说插入一个 MP3 是吧？或者插入一个视频是吧？啊，这两个标签啊。这两个标签的话，那么实际开发中的话我们也用的比较少啊，因为它这个标签支持的格式跟我们主流应用的格式还不一样是吧，我们主流的比如说音频里面 MP3 是吧，还有很多其他的格式，视频里面比如说我们用的最多的是什么
FLV 格式啊， FLV 格式的话这个 video 不支持啊， video 又不支持啊。我们的这个比如说优酷啊，是吧，优酷网是吧，那个优酷网或者是爱奇艺什么，那些视频都是什么 FLV 格式吧，他们都是 FLV 格式啊。那么这个的话也不支持啊，这个 video 也不支持啊。所以说的话，我们如果想在页面上插入音频和视频是怎么插入呢？我们用第三方的这个插件，就是别人已经开发好的插件，比如说百度的或者是优酷的已经开发好的插件，直接用它的插件就行了啊，不用这个标签，因为这个标签的格式不兼容是吧，有格式它不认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所以这个标签的话也是了解一下，还是不怎么用啊，这个标签也不怎么用啊，那么知道有这么两个标签就行了。好，那么针对这个标签还有一个面试题，就是什么呢，如何让这个低版本的什么低版本的浏览器支持 H5 的这个新标签啊，这个新标签低版本浏览器不认，它不知道你这是什么啊，不认，不认的话那么怎么办呢，我们需要加入一个 JS 文件啊，加入一个 JS 文件，加入这样一个 JS 文件之后，这个页面就认这个标签了啊。好，这是一个面试题来的是吧，比如说如何让我的什么低版本浏览器支持 H5 的标签呢，也就是说可以引入一个 H5 的JS 啊，这个 JS 的话可以让我们的浏览器认这个低版本的标签啊，低版本浏览器认识这个什么呢，新标签啊，就这个意思啊。那么既然就是说它不兼容，所以说我们有时候也不想用这个标签是吧，我用这个标签之后增加好像是增加一点语义，但是的话我还得引多引一个 JS 文件，是不是很麻烦呢，我还不如直接用一个 DIV 啊，用一个 DIV 就行了啊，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还不如用一个 DIV 就解决这个问题了，我用这个 B 这个什么呢，这个 H 什么 H header 是吧， header 标签呢，或者 NAB 标签啊，就用上去之后怎么样，就有时候不兼容是吧，为什么的话那么就引来很多不必要的麻烦啊。好，这是关于这几个标签的这几个用法啊，大家大概的了解一下就行了啊，了解。好，这是关于这新语义标签啊。好，这是关于这个啊，那么就是有两个面试题啊，一个面试题的话是什么呢，你说一下新语义标签有哪些啊，就把这写一下可以了。好，那么第二个面试题的话是什么呢，PC 端的低版本浏览器如何兼容啊，你说加一个 HTML5.js 页面引入这个 JS 怎么样就可以什么兼容，是这样的啊。这是关于这个啊。好，这个标签啊，其实再说一下的是关于这个又新增了什么呢， H5 又新增了什么，这个表单控件啊，这个的话也说一下啊，这个的话也是什么呢，也是这个表单控件新增的这么多是吧，比如说网址啊，邮箱啊，日期啊是吧，这些表单控件啊。好，这些表单控件的话实际上我们实际开发中也不用啊，那么你加这个东西干嘛呢是吧，实际上是多的东西啊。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不用这些啊，这些表达控件啊，为什么不用啊。好，我们来新建一个啊，比如说是002吧啊，002，然后是 H5 新增啊表单控件啊，控件，好，存一下是吧，好， H5 新增表单控件啊。好，比如说我们要新建一个表单，怎么新建呢，就是来一个 form 吧是吧，新建一个表单吧，表单里面我们已经学了很多个控件了是吧，比如说文本框啊是吧，那些东西啊。好，那么我们把这新增的表单控件拿过来给大家看一下啊，这样的一个表单控件啊。好，这个表单控件的话来看一下它的效果啊。好，这样弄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效果啊，大概是这样子的是吧，这表单控件吧，比如说这个是网址是吧，这个是网址啊。好，网址的话比如说我来输入这个什么呢，输一个网址啊。好，输一个网址之后，然后这个里面给它一个什么呢，给它一个，再给它一个 submit 吧是吧。好，比如说 input 是吧， input type 的什么呢， submit 啊， submit， 然后 value 是吧， value 等于提交啊。好， value 等于什么，提交啊，提交。好，这里来一个这个是吧，
来了之后来刷一下看一下是吧？好，这是不是有个提交按钮啊？是吧？好，如果说我输入一个网址，然后点这个提交啊，来看一下，它是不是显示什么？请输入网址啊，是这样的。再看一下这个提示的这个东西是不是这个样子啊？是吧？这个东西啊，这个样子的话，我们一般的产品经理觉得它不好看啊，不好看，想改它啊，但是改不了，这个改不了啊。好，那么比如说我们再放到火狐里面来啊，火狐啊，火狐里面那么它是另外一个样子啊。好，这个火狐的启动确实有点慢啊，火狐启动啊，来看一下。好，我把这个放到这个里面来啊，放到这个里面来之后怎么样呢？那么就是这样子，好，这样子，这样子的话是吧？你看一下他们两个的界面是不一样啊，是吧？看一下他们有些地方是不一样的，比如说这个日期是不是这样子的？这个时间呢，是不是这样子的，是吧？好，这个什么呢？这个时间是没有的，看见没有？他们两个界面是不统一啊。好，比如说我这里随便输了之后点提交，是吧？它是不是这个样子的？是不统一啊，这个是这个样子的啊，这个是居然是这个样子的，是不是这样子的啊？这个的话在产品设计的时候是绝对不允许出现的啊。为什么呢？我们的产品一定要在不同的界面不同的终端里面显示统一的界面，是吧？如果你这个产品在不同的浏览器上看到的样子不一样，是不是显得这个产品什么很 low 啊，或者是很不严谨啊，或者是很不专业，是吧？这个产品是不是很不专业啊？就显得很随便呢、啊、是不是这样的？你让用户觉得你这个产品很随便的话，就觉得你这个产品是不是做得不够好啊，是吧？用户会产生这种心理吧。你在这里的话显示这个效果是吧，这样一个框啊，在这里的话显示这样一个框，看见没有？这两个框是不一样啊，你看提示也不一样，这里有个什么红色的这个圈吧，是吧？这个地方是一个蓝色的圈，是吧？当然这个我们可以设置啊。好，但是这两个东西是不一样啊，是吧？但是我们也不好用样式来改啊，不好用样式来改啊。好，就比如说这个日期是吧，这个日期看一下是不是可以这样子选呢，选一个日期吧，是吧？好，我们在这里来看一下它的样子是不是一样的啊，这是这样子的是吧？好，这里有个日期啊，这里居然没得选，是不是这样的？是没得选的，这是不统一啊，完全不统一啊。火狐里面没得选啊， Chrome 里面居然有得选啊，这个是不行的啊，这个是在产品设计里面是通不过的，是吧？我们产品的界面一定要统一，就是不同浏览器上看的效果基本上要一样才行，是吧？保持统一的这个产品的感觉以及什么用户习惯吧，保持统一的产品外观以及用户习惯啊，这是必须做到的啊。所以说这个东西的话怎么样呢？我们这个实际开发中如果要做这种效果的话，我们还是用这个框来做，用 input type 等于 text 来做啊，我们还是用这个。比如说我们要做这个 email 的输入框怎么样呢？我们还是用这个 text 来做，是吧？ text 来做啊。好，那么你这个地方如果要验证这个 input 框啊，验证这个 input 框怎么验证呢？那么我们后面怎么验证呢？我们就用正则来验证啊，用正则表达式来验证它里面是不是输入什么 email 啊，这么来验证就行了啊，这样做了。好，这是关于这个新增的表达控件啊。好，刚才两个例子，比如说这里面的什么这个地方这个滑块和这个滑块也不一样，是这样的，界面不统一嘛，是吧？界面不统一啊，所以说这些东西都不用啊。不用的话，那么它有什么用呢？它实际上也贡献了一个面试题啊，就是新增的一个面试题啊，就是问啊，请问 H5 新增了哪些表达控件，是吧？那么你可以答一下啊，新增了什么网址啊、邮箱啊、日期啊、时间啊这些表达控件啊，就这么说一下就行了啊。好，这是关于这个 H5 新增的表达控件啊。好，那么了解一下就行了，是吧？看一下它那个什么 input type 的 URL 是什么。网址是吧 ？URL 等于什么呢 ？Type 等于 email 就是邮箱啊 ，Type 等于 date 啊，等于日期啊，这是新增表达空间。好，这是它的作用啊。实际开发中就不用啊。不用的话，那么我们再说一下，就是那么它里面有用的几个东西是关于什么呢？在有用的是关于这个有几个属性是比较有用的啊。比如这三个属性啊，这三个属性说一下啊。
首先的话，那么这几个属性来看一下啊，这三个属性，首先是一个 placeholder， 这个属性是不是我们前面用到过啊？就是在这个表达里面新增一个什么呢？新增一个提示文字是吧？好，这个的话就是有要用到啊，留一个 file 啊，比如说这个是003啊，06啊，新增这个表单属性啊，表单控件属性，好，这个要用到啊，好，保存一下啊，保存一下之后我们来看一下，那么这个的话是，比如说我这里来个 input 是吧 ，input 啊，好 ，type 等于 text 是吧，然后这里来个什么呢 ，placeholder 是不是这样的 ，placeholder 啊，比如这是一个搜索框，我是不是可以写一个搜索啊，是吧？好，那么这种控件是经常用的是吧，这个 text 的啊，好，来看一下这个效果是吧，那么这个的话是不是有个搜索两个字啊，是吧，我放上去之后然后输入这个文字是吧，它就没有了是吧，如果我删掉不要的话什么，是不是还有啊，还有吧是吧，这是关于这个啊，好，这是关于这个什么呢，这个属性啊，好，那么这个属性的话大家记得要经常用的啊，这个 placeholder 啊， placeholder 这是第一个属性啊，好，第二个属性的话就是关于这个autofocus 这个属性啊，什么意思呢，它就是什么让这个表单自动获取焦点啊，这个也可以用到，或者是什么用 JS 来生成也可以啊， JS 设置也可以啊，好， autofocus 是什么意思呢，好，比如说我再来一个这个啊，再来一个 input 框啊，好，这个 input 框的话假如说是没有这个啊，好，来一个 autofocus 啊， autofocus 啊，可以直接这么写是吧， autofocus 可以直接写在这里来也可以啊，好，写在这后面是吧，写后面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一下啊，好，来刷新一下这个页面啊，刷新一下啊，那么大家看一下这个页面是不是一开始这个表单是什么，是激活的吧， autofocus 是什么意思，就是自动激活啊，比如说这个里面没有 autofocus 这个属性的话是什么意思呢，我在进来之后刷新一下是吧，刷新一下之后假如说我想在这个 input 框里面输入文字怎么样，我是不是得用鼠标点一下，点一下之后怎么样才能输入文字吧，是吧，那么我想一进来之后就直接可以敲键盘输入文字是这样的，那么我就可以加上这个属性啊， autofocus 这个属性啊，好， autofocus 啊，好， autofocus 可以直接这么写啊，好，那么这个时候怎么样，我刷新一下是吧，刷新完之后是不是可以直接敲文字啊，啊，这是 autofocus 啊，这是一个用户体验的一个什么呢，属性是吧，这就获取焦点啊，好，接下来的话那么在这第三个属性是什么呢，我们在做这个 input 框的联想时的时候会用到啊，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呢， autocomplete 这是干嘛的呢，啊，比如说我们在这个输入框里面我们输入几次之后提交是吧，输入几次之后再提交怎么样，是不是它会联想出一个什么东西出来啊，联想出一个下面有个联想框出来啊，比如说你登录的时候是不是那个登录框下面会联想你的用户名出来啊，是吧，那个叫什么呢，联想就是一个下拉的东西啊，下拉出你刚才输入了一些东西吧，啊，输入一些东西啊，输入一些东西之后那么怎么呢，啊，那么这个 autocomplete 是干嘛的呢，它是想什么呢，它的作用是什么，一般是把这个功能给关掉啊，关掉啊，为什么要关掉呢，因为这个联想的这个东西我们一般是自己想自己做出来，而不用它系统自默认的那个联想，明白没有，我们一般是自己做出来啊，比如说大家看一下这个百度啊，百度网是吧，百度网的这个地方的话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地方输入一个文字它是不是有联想啊，比如说输入一个 D 是吧，是吧，输入一个 T 是不是有联想啊，这是不是联想啊，这个联想是它自己做出来的，明白没有，你输入一个 T 之后它自己去数据库里面读什么呢，读一个 T 关联的这些文字，然后把它放到这里来，明白没有，那么如果说你有一个系统的联想的一个东西怎么样，是不是两个东西叠在这里很难看呢、啊、叠在这里就非常难看啊，那么它怎么设置的，大家看一下啊，它这里面有个设置啊，好，大家看一下啊，那么大家看一下它里面的设置啊，它里面怎么设啊，看一下这里面啊，哎，等一下啊，好，大家看一下这个 input 是吧，
然后有什么 auto complete 吧？ auto complete 等于什么？等于 off， 看到没有？这个属性的作用是就是把这个属性设为没有啊，这就是它的属性，它的这个作用，明白没有？它的这个作用就是为了把这个联想设为没有啊，这是它的作用啊，看到没有？ auto complete 等于 off 啊，就是把自动联想的那个关掉啊。假如你输入一个 t 啊，等会你再输一个 a 啊，你再点的时候，它可能下面会联想一个什么，一个 t 和一个 a 给你吧，是不是这样的？那么要把这个关掉啊，我们关掉，我们这个联想是它自己生成的，是不是这样的？生成的啊，比如说人民的名义是吧？是这样的，是吧？这个是它自动联想的吧，是吧？自动联想的啊，啊，好，这就是关于这个联想啊。那么后面我们学 JS 的时候还会告诉大家怎么做这个联想的这个效果啊，就是用别人的数据来做我们这个联想效果啊。那么就要把这个什么关掉啊，关掉。好，这是关于 auto complete 啊， auto complete。好，就是设置这个联想的这个联想词啊，联想关键词。好。